点新疆味儿都没有啊！我说我都装的。咋了嘛？咋了嘛？哎，咋了嘛？咋了嘛？为咋了嘛？为咋了嘛？我新疆孩子咋了嘛？咋了嘛？咋了嘛？哎，咋了嘛？咋了嘛？为咋了嘛？咋了嘛？我哈尔玛伊的咋了嘛？每天喝酒喝醉，他们叫我小白，晕晕乎乎的一点点，我不做生活的malay。30行子耳朵酒，我也在那里混过。最爱吃的大碗，会做的冷锅。小西门去买衣服，妹妹上场去不接。每天晚上去整鸡，看看妹妹们在哪里。或者咱的摩诃岩，卷上一根去喝酒。乌鲁木齐混得开，哈尔玛孩子样子有。新疆沟里到处走，国外我也去过。不像他们骗转子生意，我也一直做。说子们如果咋，我们不干那个事，我们开着大牛都办事情，我们不是。咋了嘛？咋了嘛？为啥了嘛？咋了嘛？哎，咋了嘛？我新疆孩子咋了嘛？哎，咋了嘛？咋了嘛？为啥了嘛？咋了嘛？哎，咋了嘛？我哈尔玛伊的咋了嘛？克了嘛？一飞武汉，飞机我坐头等舱，我不会靠羊肉转，我跟他们不一样。北京、上海和东京，哪儿的生意我都做。发货我们用顺丰，从来都不去多运播。丫头子们都爱我，问我啥时候回去呢？我跟他们说忙得很，会儿半节再说吧。你们可能不认识我，认识我，没有关系。你告诉我叫啥名字？啥名字？我认识你。以前我叫马尔丹，现在叫我乌鸦。我人很好，你喜欢我，不喜欢你比价。儿子娃娃样子有，我们不做小偷。辣条子菠萝免费子，我每天都吃龟肉。咋了嘛？哎，咋了嘛？为咋了嘛？我新疆孩子咋了嘛？哎，咋了嘛？为咋了嘛？